非常关注的就是凯米的动向，要来告诉观众朋友的就是呢，这凯米台风啊，它的强度现在呢是已经超过了本来的强台的标准，也就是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钟51公尺这样的台风。也就是说，它现在呢不仅是今年第一颗登陆台湾的台风，还是强烈台风。透过我们这张云图可以看得出来，其实呢这台风也现在已经是清晰可见了，非常的扎实。那么原本呢是在今天清晨的时候就是开眼了，但是现在这个强度因为非常的扎实，所以呢它的台风眼相当清楚，而且还可以看到这双眼墙。而这双眼墙代表的是什么样的意思呢？代表的就是呢，它现在呢不仅非常的强，而且是已经来到了巅峰，但是它同样也有另外一层的意义，也就是说这已经是它最强的时候了。也就是说，接下来它的暴风圈触碰到台湾，接着它的中心即将要登陆的时候，这个强度就会慢慢的减弱下来。但是大家同样都不能够掉以轻心，因为呢，它现在还在靠近我们台湾的一个过程当中。而其实现在对于台湾的影响来讲的话，在降雨的部分就已经非常的明显了。整体来讲，今天降雨累积的状况，目前是以太平山现在累积的降雨量是已经来到了400多毫米，接近470毫米了。但是呢，如果是以时雨量来讲的话，大家都会以为说现在雨最多的应该还是在北部或是东北部一带吧。但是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环流不断的甩进来，目前水汽最多的反倒是哪里呢？反倒是屏东的太武，它的时雨量是来到了有91毫米。很多人对于这个数字可能有一点点陌生，但是如果是以北部的观众朋友来看的话，你看看窗外现在的这个降雨量呢，大概就是时雨量有10多毫米，因此太武这里的时雨量是这里的8到9倍之多，也就是说这个降雨量是非常的惊人。至于在这个风力的表现方面的话，包含了像是在兰屿，其实兰屿的这个风速测到的就已经有来到了13级的强阵风了。如果呢是在彭佳屿也有11级，基隆也有10级，这个风强雨骤的状况呢，接下来依旧会一直的持续下去，一直到明天的上半天。那么气象署就已经发布了这个强风告警啊。我们来看到有哪些地方呢？随着台风逐渐的要登陆我们台湾，包含了像是宜兰的苏澳，还有宜兰的南澳，以及花莲的秀林，这个几个地方呢，可说是首当其冲，因为呢这台风的路径就很有可能会从宜兰或者是北花莲一带来登陆，所以这几个地方要特别当心的就是很有可能在未来的这24个小时之内，可能会出现平均风速来到了12级，或者是瞬间阵风来到了有14级。很多人对于这个14级的概念呢，可能有点陌生。我们也为大家来整理一下，这个14级如果是发生在海面上的话，那么就很有可能会卷起滔天巨浪；但是如果是在陆地上的话，那么就是建筑物要当心了，很有可能会出现明显的损坏。也就是提醒大家，接下来这段时间还是不要在路面上，应该说是不要在外头再活动了。那么接下来再来看一下这台风的基本资料。目前凯米台风是在宜兰东南方80公里的海面上，以每小时23转15的速度呢，持续的朝西北移动，也就是说它的速度有稍稍加快了。那么近中心最大风速前面已经为大家整理了，它现在是已经来到了每秒钟53公尺，也就是说已经跨过了每秒钟51公尺的门槛，而且是比这个51公尺还要来得更强。不过呢，可以算是另外一个稍微好消息哦，就是说这已经是它最巅峰的状态了。那么随着它靠近我们陆地，到时候呢，它的这个状态，它的结构就会稍稍受到破坏，那么强度也会稍稍减弱。但是呢，要注意的就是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现在依旧有250公里，也就是说它依旧是非常的胖，非常的强。那么接下来很多人在关注的就是呢，这个台风到底什么时候呢会慢慢的离开台湾呢？我们就来看到这张图表，这张预测图可以发现呢，它现在距离台湾大概是80公里。不过呢，随着它的路径可以看得出来，其实有一点点特别的奇妙的地方，就是它有稍微在移动的时候呢，会呈现一个 V 字形，而这 V 字形就是因为它在移动的过程当中受到了陆地的干扰，所以会稍微往下掉一点。接着在移动到陆地上的时候呢，就会受到它的干扰，会呈现一些滞留打转的现象，会在这里持续的影响台湾。那么现在看起来，这个台风的中心要出海，可能会是落在明天的清晨。那么什么地方出海呢？现在看起来很有可能会是落在桃园、新竹、苗栗这一带。那么到底明天还会不会放台风假呢？相信很多人都在关注这个话题。我们就先来看一下的目前这个台风的这个暴风圈侵袭的状况，可以看得出来，其实全台各地目前这个暴风圈侵袭几率都有高达了100%。但是呢，连放2天，这真的有可能吗？我们也为大家来回顾一下先前上一次连续放2天台风假是什么时候。首先我们来看到的就是在去年2023年，因为当时有杜苏芮台风，所以中南部其实去年就曾经连放2天台风假。
但是如果是以北部或东半部来讲的话，上一次连放2天假，可能就要追溯到2009年，也就是莫拉克台风的那个时候了。当时是连放2天，但是这一次可能吗？我们就透过接下来这2张图表来为大家说明。首先要来看到的是风力的预测。您现在所看到的这张风力预测呢，是在今天深夜24点，也就是12点的时候，接下来的风力预测的状况。可以发现，全台各地呢都出现了黄色还有橘色的色块，代表的就是呢，这个风速在平均风速的部分都会达到7到8级以上。但是如果是以瞬间强阵风来看的话呢，全部都来到了10级，甚至是11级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是以放台风假的标准来看的话，全台各地在风力的部分，今天晚间一直到明天的上半天，全部都达标。但是如果是以降雨来看的话，又是如何呢？我们来看到这张降雨趋势图表。我们看到明天7月25号，在中南地区全部的色块呈现什么色呢？那就是橘色，不对，应该说是这个紫色还有红色的色块。代表的就是呢，这个累积的雨量会达到300毫米。如果是以300毫米来讲的话，放台风假在中南部地区是明显达标的。但是如果是北台湾跟东半部地区呢，可以发现它的色块呈现的是橘色还有黄色，代表就是呢，其实这个降雨量可能没有达标。怎么说呢？我们可能要把明天分成上下半天来看。如果是以上半天来看的话呢，北部跟东半部同样全部达标。但是如果是以下半天来看的话，因为随着台风会慢慢的远离，到了下半天的时候，这个降雨情形就会明显的缓和下来。也就是说，在明天的上下半天要分成2个区块来看，上半天达标，但是下半天可能就没有达标。因此要考验的就是地方政府的智慧了。那么以上